我现在不在小家粮行干了，你给他们总部打电话吧。就是他们，他推他，他推他，就是这个钱就没有人给。小王告诉行动记者，他们这些租客当初基本都交了300到500不等的押金，还被押了一个月的租金，如今他们也不知道该找谁要。行动记者决定去第一商城的物业了解一下情况。关于这个 B 座有一家叫小家联行租户，你们有了解吗？这个咱们不是说太了解啊。他是什么时候搬走的还是什么的？因为吧，我们是搁他那儿租的房子，然后现在他家就是我们联系不到人了。我合计咱这物业这边能不能帮我们联系一下。这个房子吧，首先是业主本人的，就是不是我们物业的，我们就是个物业公司。然后他租给谁吧，就是我们没有联系方式，是这样的啊。但是你也不知道他是什么时候搬走的是吗？对对对，就是你帮我联系一下房主，就是我们现在想要联系他家，就是负责人也好，这是房主也好，就是我们通过各方面就想联系到他家，麻烦您物业协助一下我们，谢谢。那你其实像咱们这里吧，都是那种写字间，其实就是租给谁，谁家具体做什么，其实咱们都是不太清楚，因为谁家他也不可能上我这来登记了。那他交不交物业费呀？他交物业费的话，现在就一般他都是往总公司打账而已，就那种。那他家现在是什么情况？您帮我查一查就行。他那个房子确实是最近也是空着了，就是这个具体哪一天完全空的吧，这个我也不太清楚。随后，物业公司帮记者联系了房主。人家说了，我是房子租给他，但是我不知道他是经营什么，或者是说怎么事儿，他一切他也不太明白。我就想知道他这房子租到什么时候。他没什么可说的，他说。